泡泡泡，我现在要玩泡泡了，我都迫不及待了。先蘸一些泡泡水。哇，有好多漂亮的泡泡啊。哎，这个字就是泡，泡字的左边像三个泡泡，右边是汉字包，像一个在吹泡泡的小男孩，周围都是泡泡。一个小男孩吹出了很多泡泡，这个字就是泡。呀，我手上沾到了一些泡泡水，我去把它们洗掉。我们洗手前要先用香皂或者洗手液在手里搓出泡沫哦。洗完手要记得把手上的泡沫冲掉哦。洗干净了，我现在有点口渴，我要去喝点水。今天我要做柠檬苏打水。水里有好多气泡啊，这就是气泡。再把柠檬片放进去，我的柠檬苏打水做好了。我还有一个办法可以看到气泡呢，把空瓶子按到水里也会冒出气泡哦。今天我们学习了泡这个字，泡可以组成词语，泡沫、气泡。带有气泡的苏打水可真好喝。咦，这里有一些泡沫，我去拿抹布把它擦干净。